最后呢，我们就讲一下豫卦。你前面是已经是谦了，然后后面是豫。豫什么意思呢？我们前面豫，立见侯行师。豫卦适合建立侯王，出兵征伐。我们先看一下豫卦：有大而能谦，必豫，故受之以豫。前面叫做大有，后面就是谦卦，接着一定是代表豫月的豫卦。豫卦与谦卦为正负关系，又来了啊。把谦卦整个翻过去，叫做地三谦，就变成雷地豫。豫这个字呢，有两个意思。第一个，豫代表愉悦，因为我谦虚，别人喜欢我，我也开心啊。第二个，豫代表预备，你要小心哦，你不能够在愉悦的时候不能没有警惕。很多人呢，就因为太开心了，疏忽了，结果出了状况。那在这个时候，为什么提到立见侯呢？因为本卦主要是九四，没问题，只有它一个阳爻。九四在上卦震里面，震为动，所以它立见侯。下卦坤为重，重可以称为师，所以立行师。所以立见侯行师呢，是跟它的卦象配合。啊，我们念它的彖传，彖曰：豫刚硬而自行，顺以动。豫顺以动，故天地如之。何况见侯行师乎？天地顺动。故日月不过而事事不特，圣人以顺动，则刑罚轻而民服。豫之时亦大矣哉。时这个字出现了，时这个字啊，时间的时，易经特别重视时机，因为讲变化，所以在陈颐呢就特别提到，你可以看后面的解读。陈颐说，豫卦、遁卦、构卦、履卦，谈到时意。时的意义，坎卦、魁卦、简卦谈到实用，谈到实的应用。一卦大过解卦、隔卦，就直接谈实，各以其大者也。他认为《易经》里面有十一卦谈实，他漏掉一卦，是第十七卦水卦，水卦也谈实，啊，所以这边要可以补充。那么水卦我们下次就会看到了，啊，就是紧接着。谦豫水啊，就下面就是水卦了。我们看他的彖传在说什么？他说：“刚强者得到呼应而心意可以实现，刚强者就是九四，顺势而行动。底下是坤卦叫做顺，上面是震卦叫行动，那完全是配合这个卦来说，就是豫。那么天地会同他一样，又顺势而行动嘛。”何况是建立侯王跟出兵征伐呢？天地顺着时势而活动，所以日月的运行不会失误，四季的次序也不会偏差。圣人顺着时势而行动，就会做到刑罚清明而百姓顺从。豫卦依时而行的意义真是伟大呀！啊，所以这边讲说依时而行，按照时序该怎么样就怎么样。好，我们看他的象传，象曰。雷出地愤，豫先王以坐月崇德，阴见之上帝以配主考，这是第一次出现上帝这样的概念，啊，代表古人呐、啊，甚至包括写象传的时候呢，对于上帝还有一些理解。但上帝这个词很难理解了，说实在，为什么？在孟子里面出现过一次上帝，他怎么说呢？他说。昔子蒙不洁，人皆掩鼻而过之，虽有恶人斋戒沐浴，则可以是上帝。这段话其实很少人在引用孟子这段话，他在说什么呢？昔子就是西施啊，古时候有名的美女啊，连孟子也提到西施，他说西施的身上啊沾染一些不干净的东西啊，别人都会掩着鼻子经过她，就你再美的美女啊，身上沾一些这个什么排泄物啊，脏东西有臭味的话，别人经过都掩着鼻子经过，你再美没办法呀，这个虽然好看闻不下去啊，是不是？他接着说了，虽有恶人，古代讲恶人啊有两个意思，一个是坏人，一个是丑陋的人，这边讲当然是丑人嘛，又跟西施对照嘛，对不对？他说一个人再怎么丑，如果斋戒沐浴洗干净的话呢，也可以
来向上帝祭祀。我们有时候也不知道孟子干嘛讲这句话，因为孟子全书啊，很多地方根本就没看到上帝，除非引用书经，比如说孟子直接引用尚书，他里面提到上帝，那不是孟子直接说的，但是孟子直接说的就这句，斋戒沐浴可以侍上帝啊。那在这个地方呢，哎，看到上帝了，怎么说呢？在玉卦里面，你要制作音乐来推崇道德。请问音乐怎么来的？因为震卦，震代表什么？代表声音，代表鸣。还记得震是什么马吗？善鸣马啊。所以这边你就要制作音乐推崇道德，在隆重地向上帝祭祀，连带也向祖先祭祀。祭祀这两个字要开始注意咯，将来慢慢会出现。在易经里面呢，谈到跟宗教有关的祭祀有关的大概有25个地方。换句话说，我们现在看的还不多哦，在乾卦里面稍微文言传里面提到一些。那么在这个地方出现的对上帝的祭祀，这是最古老的一种宗教的仪式了，后面还会提到一些啊。那么我们把上帝就作为受享祭祀的主神，代表万物的主宰。这代表易经的思想有时候跟古代的传统观念还是有些接近。我刚刚提到有关天的概念呢，既然提到这里，我们就说一下吧。天这个概念呢，有5个意思。第一个叫做主宰之天，第二个叫做造生之天，第三个叫做在行之天，这两个连在一起，都跟万物存在有关。第四个叫做启示之天，就是告诉你善恶的。最后一个叫做审判之天，这两个是对人的，这是对万物。注意哦，万物包括人在内哦，万物包括人在内哦。但是万物里面只有人呢，他需要这个，就是我们常说的万物叫做实然，人类这边就出现了因然。但因为人也属于万物啊，所以肚子饿了照样想吃饭，这是实然啊。但是人除了吃饭之外呢，还有人应该做的选择。实然就是实在的样子，应然就是应该的样子。当然这是从英文翻译过来，这是西方哲学的训练的，它还是有这样的方便的地方啊。实然就是春夏秋冬嘛啊，你手放开你就掉在地上，这是实然，有规则，自然的就是必然的。但是人的世界不一样，它有自由，有自由就有应不应该的问题，就是因然。所以这个天有5种意思。第一个主宰之天呢，它始终存在，天是最高的主宰，因为它在上面啊。那么造生在行呢，是来自于这个怎么理解呢？注意看，造，庄子就把道称作造物者，造。孔子就提到叫做天何言哉，四时行焉，行在这儿，百物生焉。所以对天的概念呢，你从先秦的哲学家可以看得出来，他们使用这个天来表达什么？表达天是造生万物的一个最后的主宰，这没有问题。那么在这个字呢，你注意去看，回去翻中庸，中庸的最后一句话，上天之在，无声无秀自宜，代表上天是承载万物。这个行呢，四时行，百物生，是孔子的话。天何言哉，四时行焉，百物生焉。孔子这样说是说什么呢？天不用说话哟，就可以让四时行，百物生，代表就把天当作行的一个动力来源，当作生的一个最后的基础。所以这叫做天是造生在行，使万物出现。但是人的话不一样哦，人还需要天作为启示跟审判。启示就是说，上天告诉你什么叫善恶，天降下民，作之君，作之师，唯其克向上帝，宠之四方。上天生下老百姓，替他选国君，选老师，就是要教老百姓善恶的，让你知道善恶之后，你才能够过有意义的人生嘛。那你如果没做怎么办呢？所以你看夏桀这个阶段，天就命令商朝商汤消灭夏桀，叫审判。所以在尚书里面提到朝代更替啊，一定是用天的命令，上天命令我取代你夏桀，到周武王的时候呢，上天命令我取代你商纣，这就是审判，叫做天道福善祸淫，善恶的报应。但是到春秋时代呢，产生重大的变化。为什么有变化？因为有一个人叫做天子，就被天子搞坏了。因为你叫天子，顾名思义是天的儿子啊，
天子这个词啊，在尚书里面出现，在尚书洪范编，叫做天子作民父母，天子是要做老百姓的父母啊，代替天地来照顾百姓的、啊。但是天子这个人呢、啊，往往是作威作福，啊，不但没有照顾百姓，反而欺压百姓。所以老百姓对于天呢，就因为天子的问题就迁怒于天。你看《诗经》里面很多地方都在骂天呐、啊，诗天梦梦，就有这样的话了。你看到天在做梦一样，诗天梦梦，你看到天跟做梦一样，让好人倒霉，让坏人得意，天在做梦，这代表什么呢？代表天本来不是做梦的，天要管的是让好人出头，坏人倒霉。如果倒过来，就代表天在做梦，不管事了。所以这里面都反映出来古人对天的信念。所以天子有问题，叫天子失德。天子失德以后呢，这个造身在行啊继续存在。但问题来了，他不再是造身在行。这个造身在行本来是代表仁爱，又来了。我们讲过了，其实审判本来代表正义，但是现在仁爱的没有了，只剩下自然之天。这边没有了，只剩下命运之天。自然跟命运，这是春秋时代的情况，叫做危机的时代。儒家在这个地方下手，所以孔子说五则之天命，从命运转出使命。这个使命怎么来的？就是看到人性向善，最后需要止于至善，使命由内而发。这是儒家。这边是道家，道家说你只有自然界的话，代表什么？上有天，下有地，这个天变成自然的天啊，它变成是天地。所以道家需要有道，有道出现的话呢，才把原来作为最后根源的天，那个所谓的超越界重新展现出来。所以道家提出来道，道不等于大自然，道也不等于人类，这个道是回到最原始的天的含义，这道家的贡献。所以你要了解整个先秦思想的发展，这个观念就大概要知道一下，要不然你就不知道为什么儒家这么重要，为什么道家非出现不可，还有它整个这个是时代的背景。所以你不了解天概念的话，你不可能了解古代的事情啊。那这个上帝跟天有时候是一样的意思，因为他们作用是一样的，但是在商朝比较喜欢称上帝，到周朝比较喜欢称天，这是古代资料可以看到的。好，我们再继续看呢、啊，看它的内容啊。初六一起念，初六，名誉兄，相曰：初六，名誉，自穷兄也。你看，才说这个誉代表愉悦啊、开心呐、啊，一上来就是凶，为什么？因为初六跟九是正印。名这个字啊，还记得吗？刚刚讲名签，两个名签，前面两个名签都是好的哦，代表什么？你可以响应谦虚，你不能响应这个娱乐愉悦啊。名签都是好的，名誉就是坏的啊。当然你要知道这个词啊，就是响应愉悦的态度有凶祸，因为初六跟九是正印，他一上场就想说，哎，到了预卦，我可要好好这个开心一点，这一来就不行了啊。心意抵达极点会有凶祸，你进入这个预卦，你要记得另外一个意思哦。除了愉悦还有什么？预备，预备就是你要小心谨慎，要准备，恐怕前面还有别的挑战，所以你初六一上来就是凶，这可以说给人家警惕。好，再看六二，介于时，不终日，贞吉。相曰：不终日，贞吉，以终正也。六二就好了，六二本身位置好嘛。六二耿介如磐石，不用一整天，正固吉祥，是因为居中守正。我们再看一下这个卦象，请看，在这个预卦里面，九四是主爻，有哪一个爻跟九四完全没有关系的？是哪一个？当然就有六二嘛。对，刚刚说过初六跟九四正印，那六三呢？六三正好直接奉承九四，那六五呢？六五正好底下是九四撑着，那上六呢？上六跟九四是同一个正卦嘛？看到没有？你不要讲互卦哦，互卦是我们后面的研究啊。啊，这个所以六二跟那个九四完全没有关系，这反而好，代表什么？众人皆去娱乐啦，只有我一个人守正不阿，这叫做介于时。啊，所以介于时是耿介如磐石，不用一整天，正固吉祥。为什么不用一整天呢？不用一整天，我就可以看清楚什么情况嘛。啊，所以在这里呢，六二呢，它就是兼能够守住位置，因为六二本身集中且正啊，基本上也不会有什么太大问题的。
那么我们这边看一下，我们引用的系辞上，介如时焉，宁用终日，断可事宜，君子之为之章，之柔之刚，万夫之望，代表什么？能够在逾越中把持立场，一定是有所见识，知道出处进退，并因而成为百姓的盼望啊，这叫做介于时。请问时怎么来的？来自于互艮六二六三九四，是一个艮卦。艮卦就是什么？就是三嘛，就是时，看到没有？都有它的这个根据的啊。所以这是为什么提到不终日呢？是指不用一整天，这般很快的意思啊。不终日，六二如果变成阳爻的话，就出现互离，变成九二六三九四。离代表日，太阳，就是六二刚刚进入离，还没有走完，就是不要一天，不要一整天，他就可以，这个是了解什么情况了，啊，变成离为火嘛，火代表明，不用一整天我就明白自己的处境，就说你要居安思危，你不能够自己图享乐。好，接着我们看六三。六三，须欲毁，持有毁。象曰：须欲有毁，未不当也。须欲什么意思呢？须是张目上视，向上张望，因为它是九四是主爻嘛，所以六三就看着九四的脸色啊，而逾越他会有懊恼，行动迟缓也有懊恼。那六三位置不好嘛，阴爻在刚位，位置不好啊，所以他这个很羡慕啊，希望能够跟九四来配合，但不可能。为什么？他在艮卦里面，艮为止，止代表停止，代表阻止，所以六三他一定会行动迟缓，既不能脱离诱惑，又无法果决行动，结果一定是懊恼，就是懊悔。好，看他的主爻怎么说，我们一起念：九四犹豫，大有德，不宜同和瞻。象曰：犹豫大有德，自大行也。九四是由此而产生愉悦，由这个字啊，代表哎怎么来的啊？由此而产生愉悦，大有收获。九四当然大有收获嘛，因为在这里面只有他一个是阳爻主爻。物宜彭和瞻，为什么提到宜这个字呢？因为九四它构成一个互坎，六三九四六五是互坎，坎是加忧为疑虑，九四有五阴配合，所以说你不要疑虑。他的疑虑来自于他本身在互坎里面，坎代表加忧，代表心病，就是我内心里面有一些病啊，啊会猜疑啊。那么彭和瞻，和就是合作的和，朋友都来聚合。各位看到九四像不像一把簪子？我们今天讲梳子了，以前女生是用簪子把头发拢起来，你看到没有？上下都是阴爻嘛。九四就把它从中间拢起来。那时候我们以前的九三在牵挂的时候，为什么拢不起来呢？因为牵挂毕竟还是在底下的，那个是九三嘛，对不对？你到了上面的时候，从上面去拢的话，也比较能够掌握全局。所以九四毕竟是到了领导阶层，它是地位是不一样的。所以这边讲彭和瞻啊，朋友都来聚合，像簪子把头发竖起来一样。好，我们看看六五怎么说，一起念：六五贞吉，恒不死。象曰：六五贞吉，称刚也；恒不死，终为王也。就直接讲称刚两个字，因为六五底下是九四，九四是主爻啊。你在它上面的话，称刚当然是有问题，贞吉正物会有疾病。就是说，你六五坚持你这种做法，你会有疾病，因为你称刚啊。那为什么还死不了呢？哎，因为我在中间。六五在中间啊，还没有失去我中间的位置。那在这里就提到说什么？哦，上面是正卦，正是反身，所以死不了。什么叫反身呢？植物啊，都是先长底下的根，再长上面的这个枝叶跟花果啊。植物上，比如说你把种子丢在地上，它不会种子直接往上长，它先长根呢、啊，向下伸，再往上伸，就是反身啊，反身就死不了，上下都可以。可以通，这边走不通，走上面，所以叫做恒不死。好，那么最后的话呢，我们看看这个豫卦走到最后有什么结果。上六，名誉臣有余，无咎。相曰：名誉在上，何可长也？又来了，何可长也？已经到了最后的阶段嘛？什么叫名呢？名代表婚媚。啊，这边提到婚媚啊，是因为他已经到最高的位置啊，
根本是什么都看不清楚了。为什么特别提到这个变化呢？因为它在震卦的最上面，上面是个震卦，它又在震卦的最上面那个爻，那变得最厉害。你看地震的时候呢，越高的楼啊，上面动得越厉害，所以在这个地方就提到上六啊，在昏昧中逾越，因为逾越是整个卦的卦象，叫预卦嘛。那你到了上六，你根本是看不清楚什么样的格局，什么样的形势，所以在昏昧中你还在逾越，那最后呢出现改变，那没有灾难。为什么没有灾难？也不能怪你啊，因为你到最高的位置啊，你本身呢还好，是阴爻在你的柔位啊，还没有太大的问题，所以这是预卦。那么所以今天要谈的这些卦呢，到这边可以暂时告个段落。跟各位简单提一下有关什么数字卦。那么同学们对于占卦都有兴趣，这很自然的，每个人都希望能够有一些具体操作的方法，可以让自己呢可以去多了解一些现在的处境跟下一步的发展。数字卦呢也从易经的占卦演变出来的，它变成一种非常简单的一种方式，就是你首先要记得这个先天八卦里面的数字。我们把先天八卦先列出来，列出来之后同学们就会发现啊，先天八卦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各位看到没有，乾是一，兑是二，离是三，震是四，再从右边巽是五，坎是六，艮是七，坤是八，对角线加起来是九。所以你看从乾开始一二三四，右边开始五六七八，你把这记下来，一次就记下来了。记下来之后就可以用呢，怎么用呢？就是你找任何三个三位数，你就可以来占了。三位数怎么占呢？举个例子，有没有人要做实验，心里面有一些小问题想问的，你想到什么三位数，我们就立刻做一个实验，那你将来回去就可以自己去占。有没有人要试试看？哦，你第一排，好，你说。一二三。好，一二三。八二一二幺三七一三七一，注意哦，写数字习惯呢要由下往上啊。我们现在都习惯由下往上。第一个代表一个下卦，下卦你要知道是哪一卦，就要除以八，因为它有八个卦嘛。除了之后剩余数多少，代表是第几号的卦，然后你除以八，八一得八，八五四十，余数是三。第二个也除以八，代表上卦，八一得八。八二一十六剩五，第三个除以六，除以六为什么？要看是哪一爻啊，印在哪一爻，所以除以六。如果除尽的话，就是六嘛。底下除尽的话就是八，它没有零的啊。那么除以六的话，六六三十六，一十一，六一得六，五。好，那什么卦呢？你看那边，三什么卦？离卦，所以就画一个离卦。五什么卦？巽卦。很好，风火家人，家人挂的哪一个？九五。所以立刻查你要问的问题，就印在家人挂的九五，它上面的爻辞怎么写。你把家人挂九五找出来，你就知道家人挂基本上是不错的，一家人嘛啊。像这叫做什么数字挂，但是有一个困难呢、啊、如果你对这个很熟悉的话，你有时候会受到自己影响，因为你讲多少数字你就知道这个除起来大概剩多少，对不对？那怎么办呢？所以他有时候你挑三个三位数的时候呢，你必须是不能刻意去想啊。你刻意想的话，你可以操纵我喜欢什么卦，那就没意思了。它完全是什么福至心灵啊。像我刚刚这个上一节也提到啊，我说我这个坐车这个去机场，在路上我忽然想到说今天能走成吗？一看表几点钟，几点几分，看到没有啊？三点二十五分，就三二五嘛。然后看看左边有什么车经过，车经过了，车牌最后三个号码，马上出来了。然后再找三个，找一个三位数，它就构成了下卦、上卦跟哪一爻。一算出来尊卦，骑上马也是团团打转，就走不了了，对不对？所以因为你不可能随时带着筹策，所以有时候对于小事情呢，比如说。哎，我今天跟什么人约的时间，他会迟到吗？这个有时候坐在车上没事嘛，
看看这边，忽然想到这个问题，就看几个车牌，然后算一下，啊，你可以试试看。